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3月17日 AM 新闻，我是嘉豪。今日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您知。在今日国内各增加10个武汉肺炎感染者，全部拢是对国外入来的。疫情指挥中心也提升一寡国家甲地区旅游已经降级到第3级。台湾的旅行团有几团目前搁调伫摩洛哥、秘鲁甲阿根廷，不过中国的大使馆却风声爆野讲要替一寡旅行团解决。第75例是台南的大学生，学校也通知讲，捌甲做伙上课的111名老师甲学生莫来学校。今仔日伫国内各增加10个武汉肺炎确诊病例咯，而且这10个人全部拢是对境外入来的。为着要避免搁有国外入来感染者，疫情指挥中心也甲时间点犹到3月初，也若对欧洲入境的人拢爱全部采检。另外，指挥中心也甲日本、新加坡等地区提升因的旅游疫情降级到第3级警告。国内武汉肺炎确诊病例搁再增加10例，而且全部拢是境外移入，其中6个人是旅行团内底互相收尾，包括土耳其旅游团新增加4例确诊，若是搁加上进前确诊的5个人，15名团员内底就有9个人确诊。而埃及旅游团是新增加1人确诊，是这个旅行团第3位确诊的。奥地利甲捷克旅游团是新增加1人确诊，总计这团已经有2个人确诊了。到捷克、奥地利应该是3月16号应该是他女儿先确诊，然后今天他还72例是他妈妈也确诊，他们同团去旅游。另外新增加4例个案，也就是案例74、案例75、案例76甲案例77，拢捌去欧洲佚佗，回国了出现症状，采检才确诊。因为国内境外移入个案继续上升，为了避免民众出国旅游去围着，造成国内社区防疫压力，因此会回溯3月初3到14这期间，所有对欧洲入境的人，并且对着可能的对象来进行采检。已经匡列了大概是500多位嘛，513位。那其中100多位，已经是被裁剪过，那剩下400多位，我们现在都在召回中。另外，考虑中国以外亚洲国家最近疫情一直拓开，指挥中心也宣布，对3月190点起，甲亚洲地区包括日本、新加坡、北韩、泰国、马来西亚、菲律宾这19国，东欧地区包括摩尼多瓦、美国包括华盛顿州、纽约州、甲加州这国家地区，旅游疫情建议提升到第3级警告，提醒民众除非有必要，若无莫去当地。对着已经登记的人维持原本的做法，入境台湾的时阵加强自主健康管理14天，也未登记的人入境了后必须自主检疫14天。记者综合报道。在今日的确诊病例当中，有一个是伫台南读册的大学生。虽然伊对德国回来了后，拢有老实来说明，也无去到学校。不过，又跟2位同学伫校外自餐。这2位同学也互通知讲爱在家隔离。学校伫半暝也通知讲，捌甲这2位隔离同学做伙上过课的老师甲学生，拢总有101人唔通去学校，爱自主健康管理14天。这南部一名大学生3月初8为德国返来台湾，虽然德国也无被列为旅游警示第3级，不过学生依然主动告知学校旅游署，伫个睡厝的所在自主管理14天，并且伫个16确诊。他也跟2位同学在校外有聚餐有接触，所以学校也拉高了防疫的等级依照我们停课的标准，针对跟这位按75有接触的2位同学居家隔离的同学，他修过了9门课就先把实体课程改成线上课程。确诊学生无入去校园，暗过捌甲伊食饭的2名同学居家隔离，这2人到16为止，总共有9门课，学校紧急伫16半暝通知这9门课上款的师生唔通去上课。那个简讯上面是写说，就是下午3点，今天下午3点会做再确认，有跟他有关的，可能就会改成线上课程，或是就是不要去学校这样。3月12号、3月13号跟3月16号。那我们经过比对之后，确认7门课只剩下2门课。好佳在经过比对，2名学生只实际参加2门课，总共110名师生爱自主健康管理14天。对学校的处置，台南市长黄伟祺表示肯定。我们支持这个大学他们一个人确诊就要求大家不要到校上课，但是也呼吁在这个时候最重要的是不要再出国了。
学校针对防疫一开学，就要求确实点名甲翕相，掌握参加的师生。等针对疫情紧急通知特定对象，目前相关的教室校园拢进行消毒。记者综合报道。接下来，咱来关心亚洲的疫情。南韩宣布讲，对19开始，所有入境的人都要特别检查过。之前伫首尔教会所发生的群组感染，伫咧17个增加病例出来。伫菲律宾，因是对17开始暂停因的国际交易；马来西亚是对18开始封锁因的国家。新加坡的民众也开始三钱抢要买物资。泰国政府也宣布讲，今年的泼水节会来延期。南韩17宣布，延长国内学校开学日期到4月7日。另外，因为最近几天为国外入境的南韩公民已经有6人确诊，加上欧美甲亚洲确诊病例继续增加，所以为19开始，所有入境南韩旅客拢进行特别入境证书，检查是毋是无属实的症状，也要向南韩卫生部门提供伫当地住址甲电话者的资讯，可以去网络掠自我诊断的 App。 모든 입국자, 내 외국인을 모두 포함합니다. 모든 입국자에 대하여 특별 입국 절차를 확대하여 실시키로 결정하였습니다. 南韩17新增加84人确诊，连续第3天维持伫双位数。大首尔地区确诊人数第摆超过进前重灾区大区市，主要是伫首尔南平、京畿道城南市的运会之间教会。不过政府禁令举行礼拜爆发群组感染，17确诊人数增加到51人。因为信徒个甚至出来地喷盐水用消毒，所以所有信徒共同用这喷管向出来地消毒，可能就是爆发群组感染的主要原因。要进前德来数检测方式收到成效，检测超过24万人。即马首尔街路阁出现用公用电话亭改装做检测场所的成交。另外，因为菲律宾的疫情扩大，政府宣布为17开始暂停关高飞市交易，也正做全球第一个因为疫情关金融市场的国家。首都马尼拉实施封城了后，总统杜特地16日宣布，占全国人口数一半，差不多5700万人的卢松岛也全面封岛，一直到4月12。马尼拉街路17出现排队买民生物资的人。马来西亚确诊人数也超过550人，但南亚国家上济。同时爆发吉隆坡清真寺群组感染，政府就宣布为18开始全面锁国，禁止外国旅客入境，也限制公民出境。卖民生必需品以外所有店头，拢爱关起来，一直到3月31。吉隆坡的超市17出现抢买物件的人，真侪物件拢被抢了了。为马来西亚进口大宗物资的新加坡，同款出现惊吓的心理，真侪人抢买民生必需品。另外，泰国确诊病例也将近150人。泰国政府宣布原定4月13到15的泼水节新年假期要延期，避免造成大规模社区传播。另外，泰国也决定关所有全国的酒店、戏院这5路场所，所有学校也要停课。记者综合报道。武汉肺炎到当时一直未收煞，疫情指挥中心也宣布讲，亚洲地区包括日本、新加坡、泰国、菲律宾、印尼、越南等19个国家，今年的旅游疫情建议提升到第3级。那针对这些所在入境的人，拢爱在家检疫14天。另外，对拜四开始，那对印尼、越南、泰国、菲律宾入来移工，也拢爱在家检疫。非本国人在这3级的区域要进到台湾我们会管制他们的入境，前的免签基本上都会取消。武汉肺炎疫情一直拖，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一日将亚洲19个旅游疫情建议提升到第3级警示，其中包括印尼、越南、泰国、菲律宾是台湾移工主要输入国。去年这4个转换头家人数有10万人，为了避免外籍移工真多防疫缺失，19起印尼、越南、泰国、菲律宾4个移工入境必须全面实施特殊检疫。如果他要入境的时候，他要向也一定要提报居家检疫的计划书。那向我们劳动部呈报以后，我们收到了，那我们才会进行后续的一个程序。劳动部针对外籍移工提出防疫新规定，包括减少移工跨境流动，鼓励基本继续请，继续留用共一批移工。对着已经达到工作年限的移工，劳动部也推出较有春秋的做法，头家用申请延长，每13个月，防疫期间继续留伫台湾。而已经伫台湾的移工，若是原本有休假回国计划，建议暂时莫转去。另外，对着头家防疫管理部分，包括移工入境该做线上办理讲习。另外，头家伫申请许可、申请入国签证，必须提报特殊检疫计划书，确保头家引进移工时有能力办理特殊检疫。
从明天开始呢，就要提供居家检疫的计划书、居家检疫的地点，还有对他居家检疫的规划。那如果雇主都委托仲介去做隔离的话，我相信仲介一定把他隔离在某个随便的地方，然后甚至还会再要求他们要付钱。劳动部呼吁头家甲中介公司引进移工进前，爱事先准备特殊检疫的所在，再过引进移工，若无应该暂停，避免常常拢无准备，全来应对了后，无到执行特殊检疫的方法。记者综合报道。为着要防疫，北非的摩洛哥实行宵禁，陆海空的交通是全部停起来。根据着外交部的了解，目前有5团70人调伫摩洛哥，有14团122人调伫秘鲁，1团8人调伫阿根廷。外交部当日处理，不过所有当地的中国大使馆说讲会当协助这寡台湾人登到台湾，风声报应消息无一定是真的。伫北非的摩洛哥是这几年来进行的旅游热点，不过非洲疫情熊熊升悬，摩洛哥无预警宣布锁国，除了断绝陆海空交通，暗时6点了后宵禁，所有店头关门，因为当地病时指挥中心3级警告旅游地，台湾旅行社按照规定出团，今嘛无法度离开，向外交部求助。我们目前还不晓得这所谓的100个航班，它是怎么样来 booking， 那有没有什么限制？那据我们所知，这100个航班只有限那个航班的国籍的人士才可以搭乘。雄雄宣布锁国，业者讲，虽然其中一团伫第一时间赶到机场，也是未赴赶到最后一班飞行机。伫南美秘鲁也宣布紧急状态，要求全国人民强制伫厝内底，佮将边境关起来。根据外交部了解，目前有14团122个台湾人困伫秘鲁，差不多5团70人伫摩洛哥，1团8人伫阿根廷。外交部正协助处理当中，即马佮传出中国当地大使馆已经接触受困台湾旅行社，表示用包机协助旅客登来台湾。外交部有这方面的讯息了哈，我在想我们的这个驻馆正在协助，看怎么样把他们协助，能够让他们能够离开摩洛哥回来。这航班部分这2天他们都在定位，但是好像都没有定成功。事实上，就伫摩洛哥宣布锁国了后，法国早伫第一时间就已经做出决定，要安排特调专机接回伫当地法国人。D'un point de vue sanitaire, oui, je pense que je suis plus en sécurité au Maroc. Le Maroc a pris de bonnes décisions, c'est de fermer les frontières. Mais maintenant, moi, c'est difficile parce que j'ai ma famille, j'ai mon emploi en France et je suis bloquée ici, donc, et en plus, je suis seule. Donc, 台北市旅行商业同业工会表示，目前已经有几个方式。伫摩洛哥方面，希望先将台湾人转往欧洲任何一个航点，各经由欧洲登来台湾。秘鲁方面，因为政府实施宵禁，限制活动，只好点伫饭店。其中一名团员年岁较大，而且完成邮部准备报告，建议先离开秘鲁到南美圣地亚哥，当地航班较济，搁接登来台湾。记者综合报道。伫新北市中和区有一个里长带团去西班牙佚佗，在今仔下晡也回来到台湾咯。这个里长表示，在这个时间点出国确实有欠输娘，伊也强调讲袂去领14000块的在家检疫补助。新北市政府也讲，因会对这群人严格执行在家检疫。造成大家的困扰。新北市中和区瓦窑里里长林奇峰一日落飞行机就受到媒体注意，因为伊顶礼拜伫面试抛出3月70带着15个人出团，准备飞往西班牙旅游的相片。互网友嘛讲无顾疫情而要出国，不过这个团提前登来台湾，你也伫机场向外界下失礼。那刚开始的时候，我们应该有差不多40几个、40、50个人。那后来疫情严重的时候，大家有一直退，那退到后来。剩10几位团员，可是说实在，身为里长的我真的很两难。我先在这里先跟大家道歉，对不起。伊讲到欧洲头一天，因伫西班牙、巴塞隆纳；第2天要去葡萄牙；第3天也就是14的时阵，知影咱国政府要对西班牙提升正做3级旅游警示，就决定不爱搁入去啊。不过对西班牙转机杜拜，搁拄到一个航空公司取消直飞，所以对杜拜这个转机太过慢过，才登来台湾。我只觉得我这个时间点出国，对我抱歉，我欠思考，但是我真的没有所谓的14000。我真的也不知道，那我个人就是我不会去理。网络上还有电话打来，狂骂，甚至
叫我家人小心。新北市民政局讲会严格要求集团爱伫厝检疫，而被受争议也有将法官检察局一个警官，因为土耳其的旅游疫情也升到第3级，不过伊顶礼拜也是甲太太去遐佚佗。当初出国的时候，我们已经有跟他提示过，就是说你出国一定要注意这个戴口罩啊。非常时期还是尽量避免吧，那是真正爱去就自行承担吧。即阵，这个警官所在航空公司班机停飞台湾，恐惊会面临无法度回国困境。而袂少民众是认为，这个时阵出国就要家己承担后果。记者综合报道。行政院伫昨决议，高中以下的老师甲学生，在这个学期结束以前，拢袂当出国。行政院长苏贞昌也强调讲，这是根据着《传染病防治法》加拄通过的特别条例，希望民众会当照规矩来，唔通因为个人的自私增加众人的负担。武汉肺炎疫情拖到学校，引诱高中的班级因为学生确诊停课。行政院16决议，高中以下师生这礼拜上课日子结束之前暂停出国，引发讨论。行政院长苏贞昌17到立法院辩论之前，特别说明法官依据是《传染病防治法》第7条，加拄通过特别条例第7条，后民众都要遵守。希望不要有任何个人为了自己自私的理由，增加国人的负担，也让防疫破口，害人害己。特殊需求的，其实只要经过审查，仍然是可以去做出国。民进党立委质询的时，指教育部为怎要禁止高中以下，为怎要无禁止大学生？由校长这边来从严审核啊。那就是不予同意出国。在学生的部分因为学校目前已经暂缓了出国交流的活动。那如果学生有个人的旅游，学校这边也会来积极的劝导。另外，因疫情，真侪国家一个锁国，国民党立委嘛追问苏贞昌，什么时阵宣布外国人禁止入境？苏贞昌强调，会看疫情做决定。这个时候该是严肃考虑这个禁止入境的时候吗？都是依疫情的状况。哪一个国家什么时候是几级，随时做宣布。现在增加的例子都是国人去外旅游，然后回来带进来的。外国人本身带进来的，到目前的案例还不多。苏贞昌强调，疫情发展到什么程度，防疫措施拢会超前部署，随时公布，请个人放心。对外听抗斗的人安怎处理？苏贞昌强调，希望各人都能配合。台湾的防疫受到大家肯定，是为民众甲政府斗阵配合，才有好成绩。记者综合报道。受到美股影响，台股的表现也无讲真好。虽然财政部长甲金管会主委拢有出来鼓舞投资者，不过台股开盘就落，3分钟内就落314点，一日的交易是起起落落，不过最后收盘也是落278点。武汉肺炎疫情紧张，造成全球金融市场惊吓。美国股市10日收盘重波超过10%，道琼股市大落2997点。虽然台北股市开盘进前，财政部长苏建荣甲金管会主委顾立雄拢出面对投资人信心发挥，不过也是延续弱势表现。开盘落179点，无甲3分钟，扩大到314点，一度失守9400点。虽然盘中有悬到接近平盘，不过市场卖压有悬真震荡。最后也是落278.14点，收伫9439点，成交金额是2360亿。除了台北股市一片青평평以外，韩国股市早盘开价4.3%了后，指数一路行低，最后落个幅度小可收，也是落2.4%。香港恒生开盘大落了后，震动加悬，收盘小起0.4%。日本股市是改变连续4天的盘势，收盘小起0.06%。台股过去这2天的成交量都在2000亿以上，那表示说它的这个动能还在。我们不排除在随时会召开民事的国安基金管理委员会，那么视情况决定是否进场。金管会强调，台北股市基本面稳健，目前这里执行的科创股有33家，同时也鼓励金融业买较好的股票，而且即马相关的纾困措施陆续推出，引进一步扩大经济动能。记者综合报道。对着阮的镜头来看在地上大条，为着要防止对国外入来感染者，桃园的机场捷运也变做第2条的防护线。除了全线21个站拢有进行旅客体温监控以外，而且若准备入站的旅客拢要求爱挂嘴罨，若准体温有超过38度的，就建议移去坐防疫计程车。小姐，我们的红外线温测仪检测到你体温过高。
记者入口所在红外线测温机检测到旅客体温过悬，记者人员马上为旅客搁测一摆超过38度发烧，紧急改制防疫客停车，公布通知疾管署。17记者公司伫 A12机场第一航下站进行防疫演练。新式的热显像仪扫描的深度可以超过10公尺，那几乎每个闸门每个乘客都可以扫描得到。武汉肺炎疫情拖全球，国内境外移入的确诊个案也一直增加。桃园机场这份先做准备，全线111车站启用红外线热像测温仪，也爱旅客拢爱挂喙安。就是现在疫情变得比较严重，这样子比较好。暗过受到疫情影响，进出桃园机场人数其实已经减少真多，连带冲击周边的交通运输。亲像顶个月才开始营运的新店，直接到桃园机场路线客运，因为这人少，决定为即麦开始减少车班。刚开始前2周的部分是大概在人均每班大概在10位出头，到减班之前变成大概每班只有1.5左右。客运业者表示，因为这人真少，无够成本，只好申请一天减少14班。新北市交通处是回应，目前往返机场时段依然维持每天24小时服务。未来疫情若较好，会甲业者沟通，赶紧恢复正常车班。记者综合报道。中华关警察局会动刑事局对澳洲的蒙特内哥罗甲诈骗集团的成员押回来到台湾，不过所有人都唔敢大意，包括检警甲一寡罪犯，因拢爱做预防性的隔离，连因坐过车都爱总消毒一摆过。警察穿全身防护衫，不管是经济车的车内，也是车外，拢详细用消毒水消毒。因为中华关警局会同刑事局为机场押解为蒙特内哥罗登来台湾的18名诈骗集团成员。不过，蒙特内哥罗16已经被台湾列为旅游疫情警示第3级，大家拢高度警戒。这个案件其实和疫情呢，它是相依相存我们慢慢发现欧洲的整个疫情升高的时候了，我们侦办团队这边呢是和疾管的机关以及疫情的机关，我们都有反复的一个确认跟联系。那包括说这第4波和第5波要进来的人犯我们也反复去确认说有没有达到居家检疫的这个规格。台中地检署表示，检警为1月开始分5摆行动，为蒙特内哥罗带回92名嫌疑人。第5摆18人是伫15下晡5点外到桃园机场。当时蒙特内哥罗的旅游疫情也未提升到第3级，所以不需要居家检疫。不过因为这诈骗集团有90人被收押，台中看守所全部进行预防性隔离。不需隔离是在另外一栋街务大楼另外一栋这个是我们隔离区的，不一样。总共现在隔离的舍房一共有9间。那黑山共和国这17名最近3月来的都是收容在这个隔离舍这边。台中看守所表示，只要为境外转来收容人，拢会被隔离，而且隔离是独栋大楼甲一般介护大楼有分别。逐天早暗会进行专车消毒，隔离收容人离开了后，搁以紫外线灯来消毒房间，要避免互感受交叉感染，加做防疫的空隙。记者综合报道。伫高雄的调查处有查到一间药局，伊甲水烟工厂挂一袋6块的水烟，说用一袋10块卖互民众，而且这间药局有囤215000多袋水烟，目前也等来调查。另外，伫台南有人是假做里长，讲要人共买水烟，好卡在无人互骗去。买防疫水烟是名制，拄2月初6开始，迄当阵每一间药局敢若200个水烟通卖，毋过高雄这间人上大药局，知影民众也是会当用一个10块的价数，无限制数量来买。5年前有了，现在那个时候这个还没有发出来的时候就是这个陆续有一些耳语对可是我跟你讲，就是我们的立场就是我们不方便说。附近药局伫咧过年开工了后，就真紧甲货卖了。政府嘛伫咧1月31日公告停用防疫水烟，毋过人上大药局到2月也是阁有水烟通好卖，去互民众来检举。高雄市调查处检查了，发现这间药局伫咧1月31日了后，继续用一个6块的价数向供应商采购囤货，碰价卖出去。经我们追查，它贩售的数量达到21万多片。那我们现在也正在积极的追查上游，就是供货给他的厂商，
以及有没有其他的供应的这个管道。高雄市调查处初步掌握，这个药局一直进回到2月12日，未甲起航约谈前的3月初3，得到的利润要80万。设立的负责人已经先人讲敦会判价，而且去用函送检方侦办，会面对上当5年以下有期徒刑，并科上悬500万的罚金。嘛有不少的分子想要用喙暗诈骗。台南有几个里长内的相片，去互诈骗集团用来向其他里长推塞汇款买喙暗，好加在无人去哄骗。是我的人头去互截图去做歹代志，都拢总吼，反正就是爱汇1万啦。变你听换口罩，我就讲唔免钱嘛，伊讲爱钱啊。我讲愈怪愈奇怪哦，可能你听换口罩都爱钱。警方表示，目前包括台南市东区、南区拢有里长报案，已经来侦办，呼吁民众若是有看到可疑的消息，一定爱纠正。记者综合报道。对着阮的镜头来看在地上大条，以外看煞了后，即马要来看咱的国际新闻咯。欧洲国家也开始提出更加严格防疫手段咯。后面的新禁区拍算要禁止非法入境30天，而且美国总统马克龙也宣布讲，对17中昼开始全境封锁15天。就连地方选举的投票也拢讲爱来暂停咯。Dès demain midi et pour 15 jours au moins. Nos déplacements seront très fortement réduits. 美国总统马克龙16暗时发表电视演说，向国民宣示，咱已经进入一场公共卫生的战争。为着对抗这个看袂到的敌人，伫咧当地时间17中昼开始，会严格限制人民的移动，上大程度减少人际接触，包括禁止伫咧外口聚会，出门间内当买民生必需品、看病还佫有上班，而且必须要随身载一张个人声明来说明动机。违反的人会面对38欧元，差不多新台币1200外块的罚金，未来可能会增加到135欧元。内政部会动用10万的警力，查核民众伫咧禁令有效期间的行动。马克龙宣布，原本伫咧礼拜日举办的地方选举第2轮投票延后，暂停政府各项改革议程，嘛配合后面的强势封锁边境。Dès demain midi, les frontières à l'entrée de l'Union européenne et de l'espace Schengen seront fermées. Concrètement, tous les voyages entre les pays non européens et l'Union européenne seront suspendus pendant 30 jours. 后面建议对非必要的日间旅行实施30天的临时禁令，各会员国领袖会伫咧当地时间3月17用视讯会议来表决，若是通过，会是疫情发生以来联动上侪国家的大规模入境限制令。去往合作佛系防疫，英国政府嘛改变。首相强生表示，疫情发展真紧，若是无强烈介入，感染人数伫咧5-6天以内可能会翻倍，所以建议民众避免无必要的社会接触，唔通去酒吧、歌剧院。若是大做伙的人家属发烧，拢爱居家自主隔离14天，嘛鼓励民众尽量伫厝内做工课。强生佮预告，上班拜六、礼拜日开始，70岁以上老大人佮慢性病患者爱进行12礼拜的居家隔离。啊，毋过伊也是无宣布停课，嘛无强制甲餐饮商店等等的部分关起来。上注重公民自由的德国16嘛宣布，毋捌看的全国性限制措施，下令甲商店关起来，餐厅营业时间变短，宗教场所暂停集会，要求民众拢踮伫厝内，毋通伫咧国内外旅游度假。记者综合报道。根据日本媒体报道，讲日本官方对东京奥运敢有要照常举行，打算伫30会来开会讨论。国际奥会伫17也表示讲，东京奥运敢要举办无最后的期限问题。不过，日本首相安倍晋三说伫7大工业国领袖会议表示，会坚持甲奥运办好了。根据日本媒体日刊体育的报道，东京奥运组委会这位高桥智之主张把奥运延期1冬至2冬，而且认为伫咧2022年举办可能是上好的方案。虽讲到今年已经有北京冬季奥运，啊，不过东京奥运是伫咧热天举办，会当变做热热的奥运年。这个建议有真侪委员赞同，这个月30会对这件代志召开会议讨论。另外17伫咧瑞士洛桑举办的国际奥会紧急会议结束，协调委员会主席柯蒂斯强调讲，东京奥运敢要举办无最后决定的期限，也就是讲目前也会照计划来办。柯蒂斯是针对前副主席迪克庞德提出来奥运敢要举办的最后决定期限是伫咧5月份这件代志提出反驳。柯蒂斯结束会议了后会返去澳洲，而且会接受澳洲的规定，强制隔离14天。全球7大工业国领袖会议 G7 用视讯的方式来召开。日本首相安倍晋三表示，参加的领袖拢支持东京举办一场完整的奥运。啊，不过安倍针对大家讨论因应疫情，敢是要延期无回答。人類が
新型コロナウイルスに打ち勝つ証として東京オリンピック・パラリンピックを完全な形で実現するということについて G7 の支持を得たところでございます。疫情伫咧欧洲国家，即马西班牙的状况真严重。甲组脚球联赛瓦伦西亚全队球员甲队职员超过1/3检验是阳性，毋过目前全部无症状，居家隔离当中。这队15只宣布5个人确诊，中国为全队去意大利米兰比赛，嘛因为欧洲脚球界受到真大的冲击，球迷根本就无比赛通看。国际脚球总会翕防疫宣导影片，强调讲加洗手消毒，佮保持个人卫生的重要性。 野球迷嘛要面对无球通看的状况，美国职棒大联盟宣布，甲已经延期的开幕战，搁一届延后，日子也未确定，上近可能是5月中。大联盟顶一届大规模延赛是发生伫咧1994年，迄当阵的原因是罢工。记者综合报道。 全世界疫情当咧严重时阵，中国说讲因的疫情当咧收煞。官方也讲16敢若增加21个，其中有20个拢是对境外入来的，因为甲目标放伫境外带病防疫。另外，香港政府也宣布讲，对19开始，除了中国、香港、澳门以外旅客入境拢爱隔离14天。 武汉肺炎疫情伫全世界继续伫传，毋过起防当作是病毒发源地。中国说讲国内本轮疫情高峰已经过啊，顶一日佮开记者会分享防疫经验。To prevent and to control the disease, rather than treatment. Failure to prepare is preparedness for failure. 来看中国一礼拜疫情变化，7日是增加确诊24例，病例也是集中伫咧湖北武汉。13疫情煞出现真大改变，境外移入的病例头一届变做主要传染源，嘛，拄即天开始，中国新增加确诊超过一半是境外移入。中国卫健委16病防通报阁显示，新增加病例敢若一例是拄湖北武汉来的，而且官方无说明其他20例传染途径是拄倒位来的。 另外，中国15个省总人口超过3亿5800万人的城市，利用大数据分析，快速找出去红感染的民众。我今天早上去过一次医院，也出示了一下，然后去公司的时候也出示了一下。其实我并不是特别清楚这个随身码是怎么运作，但是他们好像看了以后就会特别的放心。若是要出入办公大楼、主题区、餐厅等等，拢必须要摕手机啊扫描 QR code， 显示青表示身体真好，嘛引起质疑侵害个人隐私。对这个代志，官方保证，若是疫情结束，会甲数据消掉，想要互民众放心。若是上海一个查甫人，之前因为隐瞒武汉旅游史，害55个医护人员甲患者封闭爱隔离，去互上海法院以妨害传染病防治罪判刑1年3个月。记者综合报道。 因为疫情的关系，真侪所在大家拢三钱要抢买物资。伫澳洲有一间连锁超市，因要替一寡老大人甲行动无方便的人，设一个专工，互因买物件时段，互因唔免甲别人收钱，而且也较安全。澳洲本土的大型连锁超市伍尔沃斯，17提早1点钟开门营业，透早7点至8点这个时间，专门服务老大人甲骹手无方便的人，其他年龄的消费者袂当入去。 雪梨甲墨尔本2个城市有真侪间分店，头一天就吸引真侪人，不过也是有人买无物件怎转去。Every country here is the same. The Americans make joke about us, but they make today they make the same like us. All the shop is empty in America. 之前发生有民众为着要买卫生纸来烧拍的案件，这一天来买物件的老大人嘛，拢伫塞车内底放几啊罐卫生纸。 像意大利面，较会放哩的物件嘛是袂甲下叫。业者表示，因会根据头一天的情形来做调整，而且计划会实施1礼拜。法国马克宏政府宣布疫情进入作战的状态，17中昼开始限制人民的行动，嘛甲边境关起来，下令所有的餐厅、酒吧爱休困，避免群聚。雄雄宣布的措施，互做食的业者是真烦恼，唔知影要安怎处理灶骹真侪袂当咧囥的食材。波尔多地区有一间餐厅16就规气甲食的物件摆出来，互经过的民众家己出价买登去食。 Juste de la solidarité envers les restaurateurs qui ne peuvent pas ouvrir, qui on ne sait pas pendant combien de temps, qui pourront pas faire leurs chiffres. Moi, je suis indépendante, je suis ostéopathe, c'est pareil, mon cabinet est fermé, donc du coup, c'est compliqué pour survivre.
对抗疫情的另外一个社会现象，是伫咧厝的用网络线顶来买物件。美国亚马逊16宣布要调整薪水，甲增加人力的计划。美国地区会增加10万的工作机会，而且会用3亿5千万的美金，互各地员工来加薪水。美国、加拿大加薪水的幅度是1点钟2块美金，英国2块英镑，欧盟国家2块欧元。记者综合报道。法国对10日开始要开始限制因的民众自由咯，也因为疫情的关系，观光区变甲无啥热闹，上届热闹的煞变做是超市。本地因可能无甲疫情渗透，伫法国的台湾人表示讲，可能是知影到疫情的严重性，就连买物件排队也拢会保持距离。法国疫情一直咧拖，总统马克宏发出法国长例作战，当地时间17开始限制人民出门，敢若会使买食的、看医生、甲上班。这是法国头一遍伫咧战争的时期以外，大幅度来限制人民的人身自由。巴黎市区空落落，唔是民生必需的商家拢总关店，敢若超市的门口有咧排队，大家拢主动保持安全的距离。亚洲人还比较谨慎的，他们其实早2个星期开始都已经开始囤货了。就是这个转变还蛮快的，在之前呢，他们好像不太在乎，因为我和不少的这些供应商他们都聊过，他们觉得这只不过是一个流行感冒，然后就是也死亡率很低，就是其实没什么问题。超市的负责人丁奥多指出，好在目前法国并无欠粮食。伫法国的台湾演员杨依玲观察，法国当局和民众对这边疫情的危机意识不足。这几天政府才亲像是雄雄意识到严重性，颁布多项禁令，让人袂负反应。法国在对疫情上的处理态度有非常剧烈的改变。下一个星期一，也就是4天后开始，就无限期的停课，然后强烈要求大家在家工作。那这种非常剧烈的转变，其实蛮让人措手不及的。杨依玲认为，社区互信互助，也是扮演这场战争重要的力量。法国政府要上大程度的避免家庭以外接触，禁令尚无要维持15天，这要挑战法国自由甲社交的社会风气。马克宏所讲的病毒之战，就伫咧每一个人的生活当中。记者由金王德新报道。讲到全中运在4月18日伫屏东要开始咯，这回参赛的学生大约有16000人，因为比赛成绩甲学生的升学有关系。屏东县政府甲体育署也决定讲，若准是室内比赛拢无对外开放参观，就连开幕式也改做是电子化，特别降低群聚感染的风险。大市暗坐专车也是私人的车来到场馆排队量体温，全中运羽球甲倒球资格赛进行在屏东进行的时阵，至少3000名学生参加。4月18到23正式比赛会有16000名学生参加。县府体育署高中体总决定取消传统的开幕式，改用创意数位影音呈现。开幕是很多意想不到的天团，但是很可惜，很可惜，这个因为疫情当中也不适合了。好，坦白讲，这个因为一来动辄万人的聚会，那可能这个也不吻合大家的这个疫情的指挥中心的期待。防疫优先，开幕式头一摆无人参加，准备表演延到疫情较热了才停演。而闭幕式参加学生本来就较少，这阵是希望讲简化流程来规划。而所有室内比赛无开放观众入场，户外观赛原则，县府爱检查场所条件，调整了才公告。因为可能有一些项目，他们可能会有选手很多进出的状况。那原则上，我们就是采团进团出的方式。那等于说，你的赛事还没有到的时候，就是尽量就是在外面，我们会搭设一些帐篷，那可能就是在户外等待这样。潘明安指出，资格赛时发现，人多时阵行经过所在问题，要少部分教练甲领队四界行来行去，增加困扰。已经请各县市甲学校来协商。20个竞赛场馆的各式指挥官先进行演练流程，到时阵整合资源甲信息，希望比赛顺利进行，防疫无缺失。记者综合报道。因为疫情的关系，伫桃园的中原大学也决定讲，对3月24开始，学校的课程全部拢改做远距离教学，而且也取消期中、期末考，会用报告加写作业的方式来代替。另外，台也宣布讲，对4月初6以后，100人以上的课程拢改做是线顶教学。
完成加体选，要修的课拢差不多确定啊。大统计，这学期有279门课，有超过100个学生选修。超过100人，普通化学，还有微积分。经济学原理。一门大概多少学生？那门大概有300-400个。就算保持通风，100-200个学生伫室内咧上课，难免有疑虑。学校3礼拜前启动线顶教学来应用，即马进一步决定4月初6开始，无包括实际操作、实习甲实验，100人以上的课程改用远距离的教学。针对这个实作的课程来做一些建议，那希望实作的课程也尽量能够想办法，在疫情还没那么严重的时候，先把需要操作的部分先给做一部分。那对于未来疫情发展比较严重的时候，就可能要考虑一些这个虚拟的这个教学或者线上教学。只要老师准备好，大表示随时拢会当改用线顶教学。中原大学是搁较提早部署。后礼拜24开始，全部采用非同步远距离的教学，而且大声宣布取消期中考甲期末考，改做写报告、交作业等春秋的方式。学生在学校的这个课外活动啊、学习的空间呢哈，都学校都没有做这个更动，我们也没有希望学生回去，没有这个意思。中原强调，毋是要爱学生离开学校，是要避免伫室内群聚，而且体育课教学的内容嘛，统一改做维护疫情期间的体能健康，以学生家己定的健康目标或者是交报告来拍成绩。记者综合报道。虽然讲这个武汉肺炎若准去治疗是会好，不过恐惊是会好也未完全。有专家讲，若准去治疗武汉肺炎，就算好去，也有可能治疗这个细胞纤维化的病变，致使你大气喘袂离。武汉肺炎疫情伫全世界继续跌拖，国内境外移入个案达到50例，感染源伫亚洲、欧洲甲非洲拢有。有医师提起，造成武汉肺炎的新型冠状病毒，甲一般季节性的流感无共。有部分慢性病或者是重症患者，若是病毒攻击会呼吸道的时阵，毋但会产生肺炎，而且就算是治疗好啊，嘛有可能甲 SARS 同款会有细胞纤维化的后遗症，影响喘气功能。肺部纤维化如果轻微的话，他只是觉得呼吸会有点点喘，但一旦这些肺部纤维化的范围过大的话，他连走路都因为没有办法有效的让肺部扩张，而造成他走路会喘。医师表示，这个新型冠状病毒外界对伊了解无济，虽望病例数量上济中国，捌发表研究指出，伊个会入侵心脏、腰子等等的器官，毋过抑个需要更较济实证。若是英国防疫采取6成人口感染，会当达到群体免疫的方式。台湾的专家认为讲无科学根据。目前一直在被挑战，因为没有证据显现所有人一感染就产生抗体，所以这种情况下的话，就变成说整个疫情会拉长。专家建议民众短期以来上好莫出国，因为就算坐飞轮机，拢有一定的风险。目前国内机场检疫的部分，敢若会当用红外线发烧来监控，也是无法度全面体检。所以居家检疫或者是自主健康管理的民众，一定要老实汇报，才会当减少因为无老实转来出现防疫空拍的所在。记者综合报道。监察院在今仔日针对地前花莲县长布坤基任内发生2月7日大地震，县政府阁举办300地道的地震感恩餐会，开了上千班。调查了后认定讲，县政府伫咧乱开钱，阁嫌法律空帮，通过花莲县政府的纠正案。花莲2年前伫布坤基任内发生0206大地震，各界道咧救灾甲管法。所原本规划60度的参会，第二天在县府举行的协调会议，所改变进前的决定，决议扩大为300度，3000人的感恩参会，也制作文理宣传，寄送20万份的包裹，感谢捐款人，总共开了上千万。原本也想要用现款，也是动用第2五比金来核销。花莲县政府也有因为他们使用第2预备金，然后去招标记者哈那个案子，所以我们也认为他们在动用第2预备金的思考是很奇怪的哈。监察委员调查了后，认为专案是乱用公款，也不当来使用公务经费，而且感恩参会也被拆做过150度、99万的2个采购案，拢无超过100万，以限制性招标、规撇采购法，也有参会那变300度，为何要发文理宣传？我们是强烈的怀疑，也很好奇，这个还有谁除了花莲县政府的首长以外，还有谁能够做这样子的一个发夹弯式的一个政策大转弯？关于监委所提的诸项采购案，花莲县全体的公务人员在办理本案工作的时候，
完全是按照工程会的规定，依法依规完成各项的采购。市委员专无对傅昆萁提出控诉，监察委员强调，只要有无多界定的所在，所有公文拢无傅昆萁的囡仔，所以敢会使纠正花莲县政府。也指出，7个采购案照有检调调查中，而傅昆萁入位办公室讲伫开会到结果进前也无回应。记者综合报道。你若到台东，就请你斟酌看。偏偏武汉肺炎的疫情造成台东县无啥人去遐观光，去遐行搭。想要到台东的农产品，透过网络接订单，颠倒互因的业绩比去年同时间加要2-3成。即阵是防范疫情的时阵，大家拢较无爱伫外口食饭，像有这种意大利面、料理包，酱料是用台东在地农产品加工制作的，只要放伫店内底小煮一个就用食，佮配一个用心的姜黄汤，就是上班族营养的中昼饭。很方便，而且重点是它里面不是说单纯的一个料理包，而且里面还有放青菜。拌酱的部分就是用台东的红梨，还有台东在地的那个奇遇。台东县农产公司2年前开始协助在地小农推广各种拍开包装就使食的农产品，即阵有超过100件产品在旅游大街时是真热门的盘抢礼。不过即阵武汉肺炎疫情期间，民众减少出外旅游，现场买物件是大幅减少。不过网络购买却是成长。以今年甲去年2月比较，配送成长3倍，3月到即阵也已经接单200多件，也在增加。而网络订买业绩也比去年同期成长2成到5成，成长了大概5成。也是希望能够消费者能够不需要经过太多的手续、太多繁复的碰触。我们现在走这些线上的订单，反而它是提升的。那我们刚好可以跟我们实体店面这些下降的这些营业额，我们可以去做相对的互补。台东农产公司讲，今年因为疫情已经取消到外地行销活动，不过看到网络销售业绩成长，会加强利用各个网络平台行销，让台东在地生产的健康农特产品，改用网络来卖到全国各地。记者综合报道。南安巡守队透早接到通报，讲发现一只死去的乌熊。通报花莲林管处了后，也去到现场，发现讲是一只成年的乌熊猫，伊的尸体真完整，不过伫腹肚的所在有一个真大的空喙，详细死亡原因就要搁爱调查。伫田边的一间公寮，一只死亡的台湾乌熊瘫痪倒伫遐，无耳标嘛无晶片，脚甲手拢好好。毋过腹肚有一个真大的空喙，伊的血还阁喷伫咧公寮大的铁皮顶悬。负责保育乌熊的南安巡守队，17透早7点半接到通报，发现死亡的乌熊，随通知花莲林管处。巡守队嘛举办简单的仪式，替乌熊来祈祷，而且强调在地人甲乌熊当作是厝内的人。这只乌熊敢是风台，要搁来调查。毋过伊的死亡，互人感觉真悲伤。小美风说区要敞开了，这个在我们布农族的这个禁忌来讲，不管你是误杀是猎盗，让他死了，就是他是视同杀人犯。林管处随启动相关的 SOP， 中昼11点40，把死亡的乌熊为花莲载去新北市淡水的家畜卫生试验所解剖了后，才会当掌握乌熊死亡的原因。我们并没有办法去确知说，它是因为自己体况太虚弱，或者是因为其他野生动物咬伤的状况导致它死亡。那这个部分我们都还要等到送检验报告之后才能够比较明确。甲乌熊再走了后，由倒溪登山协会入去山内底找。巡守队讲，来到现场的乌熊妈妈，也就是兵科大学者黄美秀指出，这是一只母熊，而且还阁伫咧饲龄，真有可能还阁有熊仔囝伫附近，所以登山协会直接集合入去山内底敲。记者综合报道。台南的安定因过互人叫做是芦笋的故乡，所以因为人口老化问题，愈来愈少人伫遐种植。安定农会也找一寡少年农友来成立产销班，要做伙来行销在地无毒又阁健康的芦笋。当年的3月开始是芦笋的产季，来到台南的安定，就当看到一大群人当在整理拄收成的芦笋。安定对60年代就咧种芦笋，过去互人叫做芦笋的故乡。无用伫田林采收芦笋的詹胜凯是安定农会辅导的青农，较早伫南科食头路，因为对故乡有一份感情，互伊决定回来打拼，要甲较早安定芦笋故乡的永景找倒回来。小时候印象中，我那个叔公他们都是种芦笋的，集合我们这些
志同道合的理念比较相同的，我们先做，未来就是可能可以带领我们这个安定这个芦笋产业。因为种芦笋的过程真高工，即马农会找到几个青农成立产销班，利用少年人创新的想法，找出更较好的种植方式。免啊改变咱的种植的方式，用药也好，用肥也好，互咱家己的品牌讲啊，我这芦笋去恁食了就是安全，就是健康的。我是一直朝向这个方向要来辅导这少年朋友即马拄好是芦笋要大出的时，若是要食搁甜搁油的芦笋，就爱趁即马。在地农会望靠一寡少年人，甲芦笋的产业打基础，未来会当啥搁较侪人投入，做伙重新建立安定芦笋的品牌。记者综合报道。伫南投德山的茶道协会，顶日因也举办茶会，即寡茶艺师也装作放假内面的角色，也互这个茶会变甲真热烈。红红叶、乌毛鹿，阁有白雪公主斗阵来参加茶会，实在真趣味。这是南投德山的茶道协会为着庆祝新春团拜特别举办的活动。茶艺师打扮做童话故事的角色，同齐来泡花茶，用无同款的方式来带动茶道文化。这样子改变以前的那个作风，然后颠覆的传统，然后以新进的那个卡通人物来进场，大家真的很高兴，也可以泡个好茶这样。希望借着学员的新创意，然后带动那个茶的产业。茶道唔但是亚洲国家特有的文化，嘛会当透过创意加入西方创新的元素，让传统有新的模样，甲咱在地物件推广出去。茶道协会里面的所有的成员，那很用心，透过巧思去做一些布置，那也将这个迪士尼的这些相关的角色融入那结合了这些花茶系列，能够感受到茶产业的文化，其实可以透过不同的元素、不同的所有爱好好茶的这些游客。他们是用魔法的方式来推展茶道，他们所穿着的都是很西方的那我想这个是一个非常典型的中西合璧。我想这个茶呢，它是可以推展到世界，它是很具有国际性的。一般民众对茶道的传统印象，拢敢若是坐伫倒头前泡茶。这个茶道协会打破传统，用服装做多元的呈现，嘛希望会当甲德山的茶产业推广，互更较侪人知。记者综合报道。台中后里的花市，若准到春天，就会变做郁金香花园。内面的品种是5花10色，其中有一种花蕊就亲像冰淇淋同款，就号做冰淇淋郁金香。咱也做伙来看。湖南白的叫我式的郁金香，阁有湿水掺做花，别墅是一拍花，品种号做 Queensland 的郁金香，也是花蕊由红变做柑仔色的白一芒郁金香。台中后里这片花园总共有8公顷，内底各种特殊的品种，吸引侪游客来这行搭。它这里这个花市的种类好多，是我目前没有看到品种那么多的植物，然后正属于正开的时候这边的景色不错，环境也不错啦，而且就是说这边很干净，不输北海道啦，台湾的天气烧热，要栽培郁金香无简单。亲像这款形体若冰淇淋的花，才罕得看。业者连续引入第6档，出动各种的设备，打造温度计环境，斟酌栽培。不过受到暖冬的影响，今年的开花率干那一成。冰淇淋郁金香这一支呢，基本上是一个很高难度的一个品种。我们今年大概尝试第6年在栽种了。那因为天气实在是太热了，我们能够使用上的设备各方面的辅助的系统之后呢，目前今年还是大概1成左右的开花率相色、变色，侪无共款的花蕊，互人看到是真深色。规片5花10色的景致翕相特别水。一年一度的郁金香的花期，伫台中就会当欣赏到，那亲像是欧洲的风景。记者综合报道。春天的天气侪变化，明仔载气象咱也做伙来看。北部地区对16度到23度。中部地区对17度到26度，南部地区对19度到28度，东部地区对18度到25度。咱来看外岛地区，
对13度到25度。一个未来3天的气象。新闻的最后也带您来到巴西看家具的设计，也感谢您今仔日收看 AM 新闻，我是嘉豪，咱再会。